自驾之行，今天我们从韶关走国道来到了广州市。上半年路过广州的时候，有来过白云机场拍了飞机起降。那时候机场是有2座航站楼、4条跑道。前段时间 T3 航站楼和5跑已经开通运营。据说为了让游客和旅客能够更加近距离地欣赏到飞机起降的瞬间，在 T3 航站楼边还特意建了一座观景台，目前人气那是超火。对于爱看飞机的我，如此难得的机会怎能错过？这块呢是 T3 航站楼的这个停车楼，我刚刚把车子给停好，带大家去看一看刚刚建好的这个 T3 航站楼去，走。这 T3 航站楼刚刚建好啊，很多这个广州市民呢到这里来打卡拍照啊。哟，这个下面你看还有一个造型，看起来像那种时空隧道，感觉这 T3 航站楼建的就更加现代、更加梦幻一些。你看，也有不少人在这边打卡拍照啊。你好，我听说这边是哪块可以那个看飞机的，是吗？看飞机啊，在那个机场里边，走这边上去，然后走这边上去是要出发层到那个3楼出发层。从这个停车楼这边过来过后，对面那块的话就是 T3 航站楼了啊！哇，我们先在外面来看一下这个 T3 航站楼的这个造型，天哪，特别好看，看起来像是那种海浪的那种造型啊，还挺大气的。哟，在这个位置你看就能看到这个飞机，即将要着陆的一瞬间啊，但到这个地方就看不见了。他们说，在这个 T3 航站楼这一块的话，是有一处专门看飞机起飞降落的一个观景平台，我还不知道是在哪呢。我们先到这个里面来看一下吧，找一找啊。进入到这个里面的话，是要先安检一下啊。这就是 T3 航站楼的大厅了啊！一进来，哇，立马就感觉是那种现代感十足。你看一下它这个顶上的这个造型，中间的话正好上面是那种玻璃顶，看起来特别的透亮啊。哦，前方这一块的话是这个值机的地方。哇塞！让人眼前一亮，我们再到那边去看一下。这以前行李托运啊，全部都是要到那个人工柜台才能解决，但是现在你看，啊，这块你看到没有？自助的这个机器这块就直接在这边可以直接让这个行李箱打包上机了，就不用再去那个人工柜台了，很方便。我说这一块人怎么这么多啊？你看这一块那个景是最好看的，上面那个造型有点像是那种风车一样，下面这些的话，你看就是一些花花草草。我们经常在机场能看到有一些那个装饰的这些花花草草，但是你往那个后面看的话，后面它竟然种有真树，而且不止1棵树啊！那这边看到没有？全部都是真树啊！这些花花草草可全部都是真的啊，好，绿油油的。T3 航站楼啊，也有这个国际航班，你看像是这个港澳台安检、国际安检就在这个前面。哇，这 T3 航站楼是真大呀！哇，你看这个前面怎么这么多人在这边排队啊？这是在干嘛呀？哦，是不是就是到那个观景平台那边去看飞机起飞降落的呀？啊，那个上面就写着往上面去是到瞭望塔的。
天哪，你看看这个队伍一直排到那个最后面去了，这要排多久啊？我们到那块去问一下吧，走。这个排队的队伍啊，都是一些老头老太，还有广州市民到这边来排队上去看飞机起降的哦。它是这样的，就是观景平台处那块呢是可以就是提前在手机上面预约，但是我已经提前了几天都没有预约到这个观景平台的票。你要是没预约到这个观景平台的票的话，也可以直接到这个现场来，在这边排队啊。但是你可以看到这个队伍排一下，估计没几个小时你都上不去。非常幸运啊，刚刚遇到这边负责的一个领导，跟他说了一下，就让我上去拍一下这个观景平台处，我带大家全方位的来看一下这处观景平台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视角啊。嚯，这上来之后还要排队啊！你看这个队伍，我天哪！好，往这个上面上去的话，我们就可以到那个观景平台那块去了啊！好激动啊，我真的好激动。全国各地很多地方啊，我都有拍过这个飞机，但是在机场航站楼里面设了一个观景平台，广州白云机场还是第一个。哇，看看这个角度，你再看看这个人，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环境啊，真的哇，天哪！前面那个位置是最好的啊，待会儿我们到这个前面来看。这个广州市民喜欢看飞机的话，你看看现场的这个人流量跟这个人气，你就知道了啊。好多人都说，怎么我喜欢看飞机，不是我一个人喜欢看飞机啊？老年人、叔叔、阿姨，还有下面的小朋友都喜欢看飞机，人是不是特别的多？而且它这块环境是真的好，视野也好。看飞机啊，是从那个角度飞过来的啊，直接从那个角度过来这边着陆的。哇，是一架这个宽体机啊。宽体机不是带大家看这个机型，主要一点是看什么呢？就是看你看这个视野，对不对？直接就看到飞机了哈。又有一架飞机开始着陆了啊！上面那个的话是瞭望塔，但是现在是没有开放的。如果要是开放的话，你看那个高度，对吧？看飞机这个视野就更加好了。目前广州白云机场的话，它是有3座航站楼、5条跑道啊。哦，那一架飞机现在是已经进港了啊。那条的话就是刚刚这个开通的5跑啊，已经着陆了哈。因为我们这个前面这一块的话，它是有这个钢丝绳，有的时候可能就是不太聚焦，要放大一点才能看得更加清楚一点。这个飞机降落的正前方，你看到那片那块了吗？就是这个广州白云机场的这个 T1 航站楼跟 T2 航站楼就在那边那个区域。山航即将着陆，山东航空汉地拔葱。它最大的特点标识度就是那个机身上有 SDA 字母啊，上帝啊！看看 T2 航站楼那边的那一架窄体机东航小燕子将要起飞了，在持续加速中。已经一飞冲天了，哈，那个 T2 航站楼那边那个飞机是真多呀！你看有几架现在是陆续都要出港的，南航特别多，而且你可以看到那边的话宽体机也不少，还有一架这个国际航班现在是出来了啊，马上也是要起飞的。哦，你看那架国际航班的宽体机啊，是往另外一边那条跑道过去了，应该是从那边起飞。
看看，那边那块停的那架应该是一个货机，因为它上面没有窗户。哇，是已经开始加速，即将要起飞的。哇，天哪，这么远的距离就听到这个轰鸣声特别大。看它样子有点像是那种国际航班的那种货机。就是聚焦有的时候不太清晰啊，聚焦不太好。哇，这个位置还没看到它起飞哎！嚯，一直爬升到那边那个角度，它才起飞了。手动呢？我们看到这一架的话是一架国际航班，已经安全着陆了啊。